在开会的时候，就是时常要提醒人员，我们的企业的文化跟当初创业的初衷是什么。那藉由这样子，还有我们的愿景，那我们藉由这样子来让来让我们的人员跟连结跟团结，这样子凝聚力越来越强，然后向心力也越来越强。我想5个 point， 魔术数字的建立很简单讲，就是要去找到1。这个1的目的就是要把我们的目标先做一个确立。目标确立之后，加上我们的一个所谓的活动量管理，活动量管理的工具可能是而后缺什么补什么的概念要引申进来。那我们目前所学到的工具，可能是一个日行程表，日行程表的概念，日行程的概念。那里面缺什么补什么，也就是我们要 follow 我们的营业人员去做检视它的一个动作。服务的6力的展现我们在这里把它做讨论成对外的这个服务了。因为以前一般的房屋中介公司，大家学长姐经营这么久，通常都是比较重视业务技巧嘛那业务技巧我们觉得这是比较硬的东西，或者比较僵化的东西。那服务6力的导入，其实可以让从人不管在服务的这个各个层面上能够更多元，而不是只有在业务的技巧上面。大家以前只是说我都会放假，我都会卡假，我都会见面谈。可是其实只要把服务6力能够再更深入的导入其实业务技巧来讲其实很少，就包括像我们店在做的，我们店长其实也没有太多的业务技巧，其实就是提醒同仁把服务的内容来做这样的一个展现能够更深。产生干部的比例的问题这就是说，像这个是我提出来的像有我自己的经验，招募进来，然后到提炼出来非社会干部大概是20%的，20%如果以面试的比例，然后产生业务，然后再到产生干部，大概是1%的霸王级别所以这个产生干部的比例其实是还蛮困难的这是经营上一个很麻烦的人员训练分配的部分就是说，事实上，如果我们真的有心做管理，想要带新的人的时候，那我们该怎么样去处理新进人员以及旧人员之间的一些冲突跟差异？我觉得在座的学长姐应该都有那个企图心，想要开分店。所以说，店长的工作职掌跟薪资结构，其实这个部分也是非常的重要。怎么样去分配店长的红利？还有就是说，他能够创造出来的价值，他的职掌大概必须做到哪里？我们也很希望说，老师这边能够给我们一些指引。这6个问题几乎就是你们的问题，有没有？大家看一次，招募新人，新进伙伴3000万，业绩没有像以前然后上线的客户精明，甚至换句话说，我们现在的人也很精明，但是精明可能是相对以前是短线的，可是对他们来讲，他认为是正常，在那个时代是正常。然后现在的客户也变少，那价钱差距大的时候，很多人就不想抢，就懒散，我抢不成，很多病症都出来。他发现商圈分配下去，他跟你讲案子没有案子，或者案子都是8案，或者接回来我案子卖不掉了，干嘛再接？很多的问题都因为这个问题而产生。那大家就知道基本功，可是我们都想从基本功开始，都想商圈耕耘开始，这是一开始我们要先理解的一个最源头的原因，其实来自于哪里？这么多问题产生，其实源头在这里。可是大家都知道啊，我知道我基本功不好，可是我现在有一大堆问题要处理啊，我的人不好招募啊，那不好的人把它砍掉以后就没有人啊，那我的人成本慢啊，店还是要开啊，我不可能从头开始啊。我如果在现有的里面做调整啊，大家都一定都有这种感觉，因为毕竟大家都不从零开始，大家都是怎样，船这个船摸边漏水边怎样，边修路船要边开，不可能说整个船开回岸边，重新换一艘船，所以我们一定是怎样，带着一群水手，坐着一艘可能你不满意，速度不够满意，或是他的船不够大，我们是在边开的时候换自己的马达，对不对？换船的马达，可是你是一个船长，是一个水手，你如果在这么多大海当中跟那么多的船做竞争，那水手又要常常跟你闹意见说船开太慢了，或是他水手说你给我的起步怎么那么高，我要跳海，然后到另外一个什么大的船上面，有很多的原因。
各位都去做，等一下慢慢使专注力跟活力啊，这慢慢导向你是疯狂。所以各位等一下我们就要开始讨论了，你是急救型主管，还是早数的目标导向型主管？第一个啊，来，纵轴叫做专注力，横轴叫做活力。专注跟活力不一样，有些人是很有活力，但是他打得很短线；有些人很专注，但是感觉没有活力。注意啊，就像我们有4种动物：猫头鹰，还有无尾熊、老虎、孔雀，还有个变色龙，有没有？我们是用这种所谓简单的分类。那科学的分类就是这几个。如果说你是一个高活力，又是一个高专注的人生目标，当你很确定目标，你不会因为在达成目标的过程当中遇到困难而丧失你的活力，你依然往前进。这种人占10%，他的特质是重视工作，目标清楚，善于处理危机，勇于扛责任，积极创新。通常好的老板这几个，他非常坚持。那可是有蛮多人是怎样？大家呢做无用的，大家做拼，但是啦，遇到困难马上转弯，他是属于很会打短线，很会打游击。他的特质是怎么样？习惯性急功近利，做事不分轻重缓急，忽视原本计划，失去创新跟兴趣。这个物件做久的，做久等看不到成果，就是啊，是要哪干？是要换头路，换商圈，换头路，换主管，有没有？就像我们以前打球，对吧？人家跟你讲，你换球了，哎呀，你换杆子了，哎呀，你换教练了，到时候你说干脆换一个新的，干脆啊，换球换杆子，换手较紧，对吧？每个人的成功都是帮人对方之间，这是因为我希望公司有这样的团队文化，希望大家都是互相帮忙，所以这个是我自己亲身是觉得说，就是说在店里头，就是我觉得，就是开发跟销售，我觉得都是互相帮忙的，对，所以我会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名是乐观积极、心怀感恩跟把握今天啊。那这个部分再对照回去，就是我们之前写的初衷，就跟我的初衷也是有很相似的一个地方了哈。因为我在初衷里面，我希望建立一个学习成长、互动分享，然后永续经营的一个幸福的、快乐的一个企业家族。绝对不要被看不起啊！这个因为我们刚刚聊下来之后，我们这一组刚好就是家里从小都有一些变化，对，都有一些变化在。对啊，那这个其实是我从小自己的感受，因为家里原本小时候也是过得还不错啦，对，这个我们老板也知道，过得还不错。可是到后来就是因为一些事情变得没有那么好了。那一路走过来，我真的觉得就是你不要被人家看不起，你自己要先看得起你自己啦。可是我觉得这个各段时间其实不一样，就像我现在好了，我现在的工作，其实我觉得态度很重要，所以你要先看清楚自己，你要先认清楚自己。我现在觉得。我不要被人家看不起，我就是自己的态度要先做好。如果自己态度做不好没有人会认同你啦。所以这个是每一段时间的位置岗位不一样，而产生出来对自己认知的了解。